前段时间我生病了，一场大病卷走了我的健康，而留下的是精神上的疲惫与空虚。但是望向窗外的阳光，我决定从明天开始让我的身体和大脑重新振作起来。有空的时候经常出门跑步，一般跑4到5公里，但是因为我今天身体刚刚恢复，所以我们先小跑一下，量力而行。生病在家憋太久，就当出门放松一下心情，看看风景吧。虽然今天的路程只有来回3公里，但是我依旧收获了久违的惬意与活力。当我们感到能量不足的时候，不妨少睡一天懒觉，用一次晨跑重新激活自己，用脚步丈量清纯的阳光和微风，看着你的城市一点点从沉睡变得生机勃勃。下面我们要跑回去啦，我回家休息一下，然后进行无氧运动。A few moments later.
许久的卧床不起让我的肌肉力量变得很弱，每一次发力都在颤抖。但在这一刻，当每块肌肉随着音乐收缩和舒展，当汗水滴落在瑜伽垫上的时候，我仿佛感受到从里到外生锈的躯体重新运转起来，让我再一次获得了对身体掌控自如的实感。其实健身并不是为了减肥，健身是为了将自己的身体调整到最好的状态，带走学习和工作的疲倦。健身也能让我们时刻警醒自己，以健康为标准去衡量我们的生活状态。可以偶尔放纵，但不要让无穷无尽的诱惑毁了我们的身体。希望屏幕前的你健康快乐地度过每一天。我是Saule，我们下期再见。